80多斤爱吃白袜的小鸟胃难伤，下午睡醒没食欲应付的一顿，他都吃了些什么？这期来吃串串香和3个鱿鱼。我拿了好多的香菜牛肉，把它先煮里面。我去的时候店里都没人，应该算是包场了吧。我先放了一些比较耐熟的东西啊。看这一大串的香菜牛肉，到底是谁迷糊了？趁它被冷却那个时间，先吃点鱿鱼。不要被我震惊到，我吃鱿鱼喜欢从底下往上吃，因为我一直觉得鱿鱼须它就是硬硬的，但它底下那个鱿鱼肉是软的，是香的。它这个鱿鱼是用洋葱爆炒过的，我觉得任何用洋葱爆炒过的东西应该都挺好吃的，就完全吃不到鱿鱼的腥味了。我真的好想生活在全是海鲜的城市呀，一边吃着海鲜，一边切牛花。果然鱿鱼还得是大串的才吃得过瘾，它就是鱿鱼的鲜和调料的鲜融合在一起，4块钱一串，我觉得这个价格还行。你们应该能听到视频里嗡嗡的声音，这个声音空调得背锅，我已经降到最低程度了，还是不行。不过我知道你们主要是看我，昨天的无声视频真的是憋死我了，这期我要拿回我的一切啊！我现在吃的这个就是香菜牛肉，我去吃串串必吃的就是这个，还有一个是鸡爪，但好像我没有拿鸡爪。我还拿了好多的豆制品，还有我面前那一大盘的响铃卷。咱吃串串先吃点硬货，再吃点其他的。拜托，香菜牛肉真的很好吃好吗？不爱吃香菜的人有难了。我是一觉睡到下午5点半的时候来的，所以没什么人也挺正常的。我觉得吃串串主要是吃它那个氛围感，尤其是大半夜一群人围在一起，这种活动我就不参与了吧。这个也是我每次吃串串必吃的一个，它就是嫩嫩的鸡肉的味道。我主要是吃类似的串串吃太多了，就很熟悉蘸料的调法。主打的就是一个多麻酱、多白糖和多香菜，而且最重要的就是白糖一定要多放。这个是响铃卷包的虾仁，跟我蘸料旁边那一盘还不太一样。你们吃串串都喜欢吃什么菜品呢？我虽然知道我尿酸高，但真的禁不住不吃豆制品啊。看这胖胖乎乎的响铃卷。我喜欢豆制品，主要是因为它特别吸汤汁，你吃一口进去就嘴里直接爆浆。响铃卷除了吃火锅和串串比较合适之外，还适合怎么吃呢？它这个响铃卷里面包的是一整颗的虾仁，就有一种金屋藏娇的感觉。这个是鹌鹑蛋，还有一堆什么肉的我忘了。我觉得大面筋才是麻酱的标配，其他就无所谓。我记得小的时候我经常跟我妹吃路边那种小吃摊，我当时边吃能边喝3瓶的太康气串，现在的话喝的是几倍的问题啊。他家串串还挺实在的，就串的特别大块，就基本切的特别厚，还特别大。把最后一盘的响铃卷给煮了，这个好像是包心鱼丸吧，就是一股子鱼丸的味道。响铃卷裹满麻酱的感觉谁懂啊？我突然想起来吃螺蛳粉好像也吃这个，但好像是我的问题，就我没有吃过特别好吃的螺蛳粉，以至于我对螺蛳粉的印象就是中规中矩。我还记得有一年冬天的时候，我晚上煮了1包螺蛳粉，我是放了中辣，结果半夜一直烧心，烧心那个感觉比我当1都难受。这些串串吃完吧，感觉就是塞了个牙缝。然后我就又来吃其他的了，这些一共是花了14块钱。这家我是经常吃他家的酱香饼，我这次是买了5块钱的。我眼前这一大碗的拌面是6块钱，他说是拌面，但我觉得它像是凉面，但它里面放的料跟炸酱面是差不多的。黑米粥是3块钱一碗，但它可以无限续啊，它味道还是不错的，就是没有那么浓稠。有没有人跟我一样，就特别喜欢喝各种浓稠的粥？我隐约记得我放了有4、5勺的白糖，这个白糖的量真的有够震惊的。它这个凉面还挺好吃的，有种介于热干面和炸酱面中间那个口感。最主要它才6块钱。还有我之前吃的鸡胸包蛋饼也是他家的，真的也是很实诚啊。他那个鸡胸包蛋饼里面也是满满的鸡肉。说到这儿吧，就不得不提一嘴我大学的食堂了。我们大学食堂里的包子肉的存在感几乎为0，你肉包也就算了，菜包也是很抠。所以我大学的时候基本就是天天点外卖。我记得最高纪录一天点了12单，当时那个界面都提醒我已经不给我优惠了。经常点外卖的应该都懂。我甚至有的时候上课上的好好的，就跟老师说我要上厕所。真实的情况就是我的外卖到了，所以我大学的时候公共课基本都是挂的，但是我专业课第1啊，这就足够了。这个凉面有一种让我魂断梦牵的感觉，就是说不上它具体哪里好吃，就是好吃。他家的酱香饼是好吃的，是那种脆脆的口感，它那个酱是咸甜口味的，但是我觉得还是不要用微波炉加热了吧。他给我加热了一下，表皮都是软软的，口感就没有之前那么好了。但是总的来说，他家就是量大实惠还好吃啊。我觉得正常饭量的话，就3块钱的酱香饼就足够了。
这分明就是凉面，但我不知道我自己在吹什么，可能是吃面它本能的一个反应。第一碗黑米粥喝完了，然后我又盛了第二碗，毕竟吃的东西都挺干的。我这个面应该是没有拌匀，就吃到最后全是料，因为它那个面的分量太大了，就实在拌匀不了。拌面也吃完了。我感觉我自己就是一头水牛，除了不爱喝水，什么都爱喝。我平常每天都喝2升的黑咖啡，但是我每天还是好困。我也不是很能理解，我中午吃完饭之后一觉能睡到5、6点，可能是把别人1周的碳水都吃完了。吃了这些就是没有什么饱腹感，就是3分饱左右。所以我回家之后又吃了6个汉堡，还有3份臭豆腐和炒凉粉。铁子们下回见。